上一课呢，我们介绍了投影转化、坐标转化以及如何计算瓦片的 ID。那么这个呢，都是为了对本节课内容做铺垫。那这节课呢，我们将介绍场景管理四叉树。那么为什么要引入场景管理呢？因为我们现在需要管理的数据，它不是几百兆、几个 G，而是几个 T、几十 T 甚至几百 T 这样的一个数据量。那么，一个有效的场景管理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在地理信息上常用的这种数据结构，也是最优的数据结构，就是四叉树。因为四叉树的每一个裂分过程刚好对应着我们瓦片金字塔的这个级别和它的裂分过程刚好是一模一样。好，大家回忆一下这个代码。代码呢，我们之前是在这个类里面直接就画了一张图，然后这张图的范围呢，经纬度范围以及世界坐标范围跟我们的地理坐标刚好对应起来，那么这只是画了第一级，那么如何画第二级、第三级、第四级，怎么去管理它呢？我们在这儿应该增加一个新的模块或者新的内容，我们不应该把所有的绘制都放到这个里面来，因为我们这是个整个框架。框架里面要绘制的，除了我们的瓦片儿，还有我们的很多其他的信息，比如说我们如果画导航，是不是画线路啊？还画地理信息啊？上面的那些 PIO 就是我们的兴趣点呐、啊，那些很多很多我们需要的矢量等等，都是我们要的数据。那怎么办呢？我们为了结构化我们的代码或者叫组件化开发，我们引入了四叉树这个类。四叉树，大家注意，它的作用只是为了分割节点。那么具体什么时候对节点进行分割，都由它来决定。那么绘制呢？绘制就应该由另外的类来决定。四叉树类只提供需要绘制的节点，而绘制这个动作不应该把它放到这个类里面来啊，应该单独的去开放一个对象管理四叉树的内容。那么我们增加一个新的类啊，添加，我们就来搭建四叉树的这个框架。新的类，这个类我们叫什么呢？叫地形吧，哎，因为整个地形就是一种地形，我们就可以把它叫地形山山脉。当然，你也可以改，说我叫什么呢？叫节点管理，节点管理，那就叫 Q 的 Tree Manager，哎，都可以。这个呢，看你个人的喜好啊。好，我们建这个类啊。确定以后，我们一样的把它放在我们的这个命名空间下。我的四叉路，这里面包含我们四叉树这个类。先搭框架，先不实现里面的细节，先不实现细节，这里面管理它。那么我们在这个类里面要提供哪些方法？哎，这里面我们要列出来需要我们提供的方法。首先，对我们来讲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就是什么呢？绘制。
传入的参数就是我们的上下文，在上下文里面提供了我们大多数或者经常用到的这个信息，包含还有什么呢？我们想四叉树在分割过程当中，它肯定是要做交互的，也就是说，当场景发生变化以后，四叉树会跟随着变化，对吧？那么它一定会响应一些事件。我们这里面先不说响事件，我们就先绘制。我们加上吧，对鼠标、键盘、事件等一系列数据的响应可以加在这里头，也可以不加。那么我们一般的情况下，先不加。等我们需要的时候，我再慢慢的进行引入啊。现在我们只有一个类，绘制，把这个类移到 CPP 里来，然后我在框架里面包含进行声明这样一个对象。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希望这个类在声明以后能够把上下文传递进来。当然，我们这里面建议大家也派上这个基类，然后这里面有这样一个变量是个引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很多地方都会用到它。所以我们把它加在构造里头。注意，如果我们这里是引用，一定要在参数列表上进行初始化。好了，这个类呢，我们先写这一些，切到这个里面来。它在用这个类的时候，实际上我们现在所关心的就是绘制。绘制在哪进行呢？就在这个里面进行绘制啊。OK，绘制以后，我们想象一下，绘制以后里面要处理的事情全部都交给 termin 这个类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处理 termin 这个类。termin 这个类里面，我们想象我们的数据从哪里来？数据从哪里来？是不是应该有让外部调用的方法？比如说，我们在要使用的数据，大概这里面就是我通过这个第三方的下载工具，比如说水晶柱，或者我们自己写的下载工具，下载到的谷歌的瓦片数据。那么，我要指定数据源加载这些数据，我们在这个里面就要保存一些跟数据源相关的信息啊。那么我先写代码，后面再抽象封装，这样大家更容易理解啊。好，我这里面需要有一个变量，或者说我们先说方法吧，先说方法。那这里面需要有个方法，就指定数据源，我先这样写，后面这些名称可能都要改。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类要抽象，设置数据源，数据源就设置它要访问的瓦片数据，像这我们这个就这个，对吧？那么保存下来是一个什么呢？是个路径，在这个红定义来说明这个路径的最大长度。那有人讲，为什么不用 string 呢？
建议大家，少用这种动态分配的，因为我们的 string 它是动态分配的，而我们能够用静态的，尽量用静态的，静态的性能会更好。当然，如果你不确定长度，那还建议大家用动态。那么在这个函数里面，我们做的事情就很简单了。注意，这个拷贝过程避免出错，应该是个 N 拷贝啊，最大不能超过我们给定的这个程度。好了，指定数据源之后，把它移动过来。好，那么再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在框架里面初始化的时候，去调用我们的这个方法。先构造，方法在哪里调呢？在我们构造里头吧，测试里头，我们在这里去调它，可不可以呢？可以。那这里面我们就要这样点 set source，我们就先给这个数据，那么现在呢，我们把这个基础的调用过程做好了，那么接下来就需要绘制。那么绘制的时候，大家想一想，应该到哪里去了？是不是到地形叫 terrain 这个类里头，terrain 这个类里头，它所绘制的数据从哪里来呢？那么当然是从我们四叉树这里来。四叉树是帮我们，或者说它就给我们提供了需要绘制数据的源，从它里来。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我们在这个里面需要有一个方法。给它画一下吧。当我们在做这个四叉树的时候，假设在分割，我这里面分割了很多张瓦片，分割了很多张瓦片。那么，摄像机在哪个瓦片范围内，它才进行分割跟绘制？如果摄像机看不到这张瓦片，假设摄像机现在在这个瓦片里头，我们看，在这个瓦片里头啊，摄像机它照射过程，这摄像机吧，我这个图画的不好，然后呢，它所能看到的可能就这些，我们应该用测试图会好一点啊，假设看到这些吧。你就认为它是垂直屏幕在看啊？那么我们要获取到当前，当前哪些瓦片可见？这用摄像机来判断，看一下哪些瓦片在我摄像机里头，哪些瓦片不在？什么时候开始列分呢？那么就根据摄像机跟我们这个瓦片的距离来进行列分，这个呢，先让大家有这样一个概念啊。后面我们再增加，我们先来看什么呢？先来看接口。接口的时候，我们先把框架搭起来，先画一张瓦片出来。先画一张瓦片，我们要知道，在这个里头有一个方法，我们想整个四叉树是不是只有一个根节点？然后一直分下去，那么我通过这个根节点，或者说给定一个节点，能够得到的一个信息什么呢？获取可见节点啊，每一个四叉树它有一个信息。什么信息呢？看它可见不可见，
怎样去判断呢？引入一个变量，叫什么呢？或者叫 AABB。AABB 呢，就是包围和啊。第一个，我们标记它是对应的瓦片 ID， 对应的当前瓦片的经纬度或者叫范围吧，范围可以用经纬度表示，也可以用世界坐标。我们这里用世界坐标吧，其实一样的，因为两个可以相互转化。好，那么这个世界坐标是谁来给呢？啊，我建议我们在构造的时候就要给，啊，在构造时候。谁创建谁来给我数据，原则，这是需要第二一个变量需要的什么呢？当前瓦片的负节点啊，这个很重要。为什么？因为我们要用它，要用它当前瓦片的负节点，还有什么呢？很重要的，当前瓦片的什么孩子节点，它有没有子节点？我们把它叫 child， 四个。好了。这些呢，我们想到了这些，因为我要判断可见性，突然要增加这个变量，有这个变量，那它是谁创建的？被哪个负节点创建？对不对？那么既然有负节点，一定要有子节点。那这个函数呢，我这样写，也是个虚函数吧 ，void， 叫 get。什么呢 ？all render get all visible 吧，或者是应该是 get all render 可渲染的节点。我们把一个瓦片啊，这个叫一个四叉树节点，一个四叉树节点叫做一个 node 啊。那么参数是什么呢？当然它是个数组，那为了方便这样来定义一下 type define， 因为这个数组它是变长的，我们用 vector， 它是个输出。那怎么去判断一个节点可见与不可见呢？现在我先不说，我们先把流程打通。那么在这个里头，我们这样做。现在呢，我就直接把 put back 谁呢 ？this 当前节点加进去了，就一定可见。嗯，好了，这个呢，我们先做完。接下来我们要初始化我们当前的这个节点，创建这个节点。创建这个节点的时候，我们要给定它的参数，给定它的 AABB 吧，直接就告诉它 AABB， 或者给它范围也可以啊。比如说给它 real v start， real r v end， 这里是世界坐标啊，世界坐标范围。那么还有哪些需要给的呢？我们为了方便，当然我们先把 parent 给他吧， parent 是一定要给的，对吧？
还有哪些呢？当我们绘制一个瓦片的时候，我们为了标记它是哪一个，比如一二三四，到底哪个是一，哪个是二，哪个是三，哪个是四，如果它有子节点的情况下，那么我们会怎么标记它呢？定一个宏定义来标记它所在的位置。比如说，这叫 chair 的杠，我们认为这个叫四个节点，对吧？四叉树的四个节点，这个叫 left top，left top 叫 LT。然后呢，这边是或者 top left 都可以，这个就是 right top。下面呢？就是 left bottom，另外一个就是 left chair 的杠 right bottom，这样来标记它这四个节点所在的位置，刚好零一二三啊，标记它。int corner 位置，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是什么呢？是瓦片的 ID。它一定会对应着一个瓦片的 ID，没有这个 ID 是不是不行啊？哎，必须的，我们把这个放在这儿吧。OK，现在呢，我们把构造需要的一些参数写好了，当不够的时候，我们再进行补充啊。那么就给这些变量赋值吧。第一个 parent。等于 parent，第二个 tilid 等于 tilid，就 id 吧。还有标记它属于哪一个节点，那我们这里面呢给它个枚举吧，叫 flag，叫 chair id 吧。这个呢，我们用 chair 的 ID，好，这样，接下来需要有哪些呢？vstar，vstar 就是我们的 ABB 点，set extent 点 y，z 呢，我们这个范围 z y 是零啊，y 是零啊，就是。哎，零，这最小值，最大值呢？V end。OK，好。那为了看着方便，换行。好，我们这节课呢就到这里，下一节课继续。